看您这风度气质，以前一定当过大干部吧？不能这样说，都是为人民服务喽。圆圆，我真羡慕你，这么好一爷爷。我就没爷爷。不能够，你没爷爷，你爸爸从哪来的呀？那怎么有你啊？我是说，我从来没见过我爷爷，他已经死了。听我爸爸说呢，他活着的时候也不是什么正经人，只不过是个要饭的，跟咱爷爷哪比去？不能这样讲啊！旧社会穷人去要饭，那也是因为旧社会他生活还行。62年要的饭。62年啊，那也是因为我们工作中的某些失误嘛。你看出差距了吧？你爷爷一失误，我爷爷就要饭。